我靠腰，哎你不，什么鬼啊？他妈的又开始这样了，你靠背你，嗯、那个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泰国钓鱼频道，我是伟哥。哎，身后算是野池啊，野池塘啦、啊。有一个老板养的这个开了一个钓池，但是把这里呢当做一个养鱼池。那这边就是有很多很多不同鱼种。老板号称这里是所谓的小小亚马逊河池。既然听到这个消息，当然就一定要来玩一下啦，是不是啦？所以今天我伟哥跟底下王哥他也一起来，所以我们来这边挑战我们的手竿拉亚马逊河的这个鱼种的部分啊。戴口罩保护他自己，虽然泰国疫情很严重，但是我还是要继续拍片，如果有听不清楚的麻烦请见谅啦，我们尽量讲大声一点哈。好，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这边这个大池，等一下我们就用手竿就直接下竿测试，又是手竿咯，野场池试看看有什么样不同的惊喜。 Let's go。先生，你这看你这样是真是很机车嘞。这个先生，你真的是很差劲哦。我们来先帮王哥拍一下，动了吧？算了。You don't even know me like that. Are you past my time? Put you on my mind. Come a little closer like that. Staying up all night. Throwing drinks back. Blue eyes smiling while you're cursing. I admit it's working. You're working. Don't care.吼吼吼吼，不知道什么鱼哦，要叫鱼啊，错你打。哦吼喂，什么鱼？边个无法多救？我拉旁边去哦，什么鱼种不知道啊？不知道，没看到，没看到。有可能是银板，是吗？还没看到哦。那个看到，刚看到，你看到不是？有可能是银板。喂，哈哈。钓较悬嘞，搁个钓较悬嘞，钓看会断无啦？唔够，我都甲老祖讲。哇，搁起来！
感觉敢那是红尾。加好。嗯。没有，是加好。加好。嗯。应该是加好。嗯，这狗啊弧度都玩得真水。这边障碍物太多了。中间的啦，这边六鱼。没有，我现在是想要拉线呐、啊，我没地方好行啊。手杆就是坏处哦，它好。搞好啊。嗯。哦，注意了。我来做，我来了。嗯，轻轻放。哇！我要进。你站开始那一边，我来拍。喂！感觉很好哈、哦。哎呦，又跳了。哎呦。又掉了。我来拍摄啊！哇！嗯，好，放回去。陈生，靠腰嘞！中鱼了！那是尼龙线。我什么时候弄的？我没有，我没有锁死的，没有锁。再放松一点点，不要紧。什么鱼唔知？如果没有错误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甲虎。嗯，猛野雕，你的狗仔要卖什么啊？雕还挺好心的。重点是要鱼起起来，你在想什么？怎么走？我紧啊！应该是无理啊，不是哦、喔，是小歪，小歪，哈哈哈，还送我，我靠腰。哎，你我，哈哈，乱掉！什么鬼啊？他妈的又开始这个样子！好，谢谢再联络。下，很靠背嘞。哎，那个。哎，能断啊，没有用啊，干死下去啊！他已经断了。什么鱼啊？甩你不搞定干，你搞定干你是的。卡唔好打着线哦。好。下卡。
都嫩啦。下去就到底了，爸。咖啡。一股千万摩托。一个月才。就辣的呢，要修。该放你嘛再放。该放你再放。就让他跑一下好了。哦，这杆子，哦，你今麦是钓龙啊？哟，你别和我笑，有人钓钓起型，钓到安尼哦，是咧钓龙啊！你往右边啦、啊！哇！人钓起型，钓到安尼哦，是咧钓龙啊！往右边站，往右边站，往右边站。哎呀，关动了！赶快往右边站。我看 ，moment， 傻笑。他要钻洞了啦！你给我出来！绑啊绑啊，来铁绑啊，没有起不起来，没有起来。我这么学走的。慢慢的往后往那边退。哦。你看后边行哪边呢？然后。来了。该绑你的绑，该绑你的绑。我不想放。有点啊！我被拉着走，他会多贵啊！来，我换这边，换这边，换这里。咋了，阿伟？你吧。下呗。啊，我进我进，没讲没讲，哦吼！看个大只，哇！宝贝，这厉害，这厉害，过来。B 四五六呀，靠五烂，靠五烂，野性较多啊！过来，哎，杆子帮我。毛病毛病毛病，还有爪子，毛病。等一下。啊！你阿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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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不让你打。慢着，快！下一个，你可以按快一点啦，你姓郭嘞。来，再按嘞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干。可以了。